我们世界各地的莲友，在座的常住法师，各位居士大德，大家中午好，阿弥陀佛。因为明天师父北上了，到台北参加法会活动，大概好几天没有办法很好的佛法来介绍给大家，感觉的很遗憾。但是在没有离开之前，我讲一个很有趣的公案。这个发生在现在大概20年前，应越南岘港一个寺庙的住持邀请我去那边讲法，跟大众结缘。那么在讲的时候呢，师父特别强调说，我们凡夫众生啊，只要你肯念佛，你有资格到西方极乐世界。一到那边之后，所有累劫轮回的罪业全部化消，六神通记住了，一切事情你都明明白白清清楚楚，而且永除老病理无常，不会老，不会生病，又不会死。你要想跟亲人在一起，只要你的亲人愿意念佛，同时发愿到西方，我们每一个人到那边都能够相逢啊，能够团聚在一块。另外我说，印光大师告诉我们啦，要到极乐世界，唯独只有信愿行。你绝对相信，我一念佛，阿弥陀要救我，我有资格可以往生，这一点你要坚决的相信。第二，你必须要有愿，我愿意到极乐世界去。面对要舍报的关键时刻，只要你肯相信，愿意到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绝对不舍弃你的。那么信愿行的行，就是你在还没有断气之前，我愿意念佛，专心的念佛。佛说，你这个人就是我要救度的对象。我就在讲解这些道理。有一位老太太啊，她嘴巴咬着槟榔，头发卷起来，然后戴一个小帽子，一个很普通的妇道人家。但是她也有善根啊，她既然坐最前面了，面对的师父，我讲的每一句话，经过翻译以后，他都听得进去，满心的欢喜。告一个段落，我就问大家，你们有没有问题要问啊？这一位老太太马上就举手了。她说，师父啊，你讲这个道理我听了以后满心的欢喜，但是呢，我想请教你哈，因为我的孩子，我的媳妇啦，他们都要工作啊，我呢在家没事干，所以我一定要煮给他们吃。但是要煮荤的呢，他们喜欢吃荤的，不喜欢吃素，我怎么办？我不得不在那种环境下煮荤的给我家人来食用。那我能往生吗？我就跟他讲说，可以呀，这样哇，他听了很高兴，非常开心。他说，师父，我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不会拜忏啊，我没有受教育啊，我没有读书啊，我可以往生吗？我面对的大众很肯定的回答说，可以呀。他听了以后，哦，我这样还可以往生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他又接着问说，师父啊，我请教你，我没有受戒，那这样可以往生吗？我说可以呀。他听了以后，哇，更加的高兴，更加有希望了。后来我说，我们今天就到这个阶段，让大家可以回家休息了。你们最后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？想不到那个老太太又举手了。她说啊，师父，我想从你的口中再一次来印证，我什么都不会哦，我单单只有念佛就可以往生吗？我就回答他，可以呀。这个老太太非常的欢喜说，哦，师父亲自给我保证，我什么都不懂哦，什么都不会，我是一个很庸俗的人，那我可以往生，太好了。大家向佛菩萨问讯回向完了以后，老太太就回去了。没想到她回到家，她就想一想说，师父告诉我，像我这种类型的人，我念佛就能往生，太好了。我也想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到那里不会老，不会生病，不会死，我怎么能放弃这样的因缘呢？我绝对一定要到西方。好，我就好好的念佛。结果他洗好澡啊，换好新的衣服啊，在他家里面的客厅摇椅啊，坐在那里就一直念佛。南无阿基达芬啊，就越南话哈，南无阿基达芬就是南无阿弥陀佛，他就一直念，一直念。
结果他媳妇回来了，儿子回来了，他们说：“妈妈，我下班回来了，饭煮好了没有？”他妈妈说：“我今天在念佛，我没有时间去煮啊。我告诉你，我刚刚在念佛的当下呀，阿弥陀佛示现给我看了，活生生的哟，他本人就站在我前面，然后告诉我说：你的因缘到了，你只要好好念佛，我想带你到极乐世界。你说欢喜吗？你开心吗？”这个老太太就回答说：“我愿意呀，我愿意呀。我已经答应了阿弥陀佛的救度，我今天准备要往生了呢。”他媳妇儿子啊，你今天准备往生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结果他讲完了之后，老太太二话不说，又在摇椅上面晃啊晃，就这样一直念佛，念到最后不到10分钟，阿弥陀佛一道佛光啊，啪一下出现在他们的眼前，结果他那个魂魄就跟着阿弥陀佛直接到极乐世界去了。那时候他的媳妇很讶异啊，怎么这样就走了？怎么这样就走了呢？啊，太神奇了！我妈妈没有生病啊，也没有颠倒啊，年纪才70、80岁而已啊，怎么这样念佛？结果阿弥陀佛就救助他了，太神奇了！第二天啊，他一直跑来跟我讲啊：“师父啊，我母亲回去念佛啊，结果阿弥陀佛来接引他，他顺利的往生了。师父啊，听你的法，怎么一个人就走了呢？”我说这个是阿弥陀佛的大慈大悲，我们巴不得赶紧到西方。到了西方，你一切随心满愿，吉祥如意。阿弥陀佛给你黄金铺地，众善人聚会一处，到那边不会老，不会生病，不会死。你想想看，有多殊胜呢、多庄严呢、你母亲已经走了，太好了，我都替你开心。结果他一讲出来啊，没想到第二天的上午啊，报纸马上就刊载出去了，很轰动啊！我在那边走的时候，大家说去听那个广兴师父讲话，以后他母亲就死了，就往生了，以后你们不要去听了。哎呀，我说你们听的人是有福报啊！你如果说没有多生累劫来很大的善根，你是听不进去，你也相信不进去，你也不好好的念佛，你怎么能够感应道交呢？所以今天应该要祝福老人家，让他顺利的往生，能够了生脱死，成就道业。到时候大家都很开心、很高兴的，知道吗？每一个人的观念一转，大家都喜欢念佛了。就在岘港这个地方发生的。昨天澳大利亚雪梨还有墨尔本的信徒，刚好因为他们有部分的人是住在岘港，我想起来这个公案，所以今天利用这样一个因缘来跟各位大家介绍，希望我们大家念佛成佛，一定成就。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